我们那个排水的箱涵，有它的管在那边，它要迁走，所谓的迁走就是管线配合拆迁。那拆完以后，它再回来，那个是原来在那边的管线，不是讲特别个叫伊特别来加这个物件，因为那管地就是供应咱家外大家迄个住户的用电的迄个管线。不止台电啊，毛家数讲啊，毛电信讲啊，哦啊，另外就是讲有一个塑胶洞底下，插咧遐，迄是当初咧做迄个水井观测的部分。 这部分，阮这工程因为伊那已经完工啊，啊，咱验收证明，正式验收前，那个口我会把它封掉。哦，要不然你绝对看袂到迄个物件。迄是当初咧做的时候，因为这边水位都很高嘛，这靠堤防水位高这是不争的事实啊，所以一定要有一个水位干涉，怕说水位有比较高的时候会影响到我们的挡土，有的开口一定有挡土啊。 那大概我说明是这样子。我说明完嘛。我们管线的顶不可能是在马路的刚刚好，马路 AC 的下面。 它一定要有一个厚度嘛，大概有80公分到1米2的厚度。那这厚度底下就有一些民生管线必须要经过啊。我们家里要不要用水？要不要用电？还是说大家都不要？都不要的话，那么就全部回填掉。所以一定有水，一定有管线在它上面。那个就是一般的台电市区的用电嘛。所有马路都有，不是只有那条马路有。您听我清楚了，大家要搞清楚，大家不要说跨年样的怕钱哦。 起来，给您站声，但是最人嘛爱讲多，听我讲完。好，我现在刚刚他的说明，大家应该听得很清楚。这个香涵，他要做香涵，香涵是排水用的。你做的地方原来就有，但是你起库来被用的供爽，这样大家懂吗？我觉得说大家要讲道理。我们今天已经在这边讲得很清楚，建造在市政府还没有发，所以我说现在如果按照程序。 这个建造我能挡多久不知道，当然包括今天现场来了很多议员，我等了共同来拍拼啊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前提，但是依法这个建造人家该发，只是说我说我没有把握，我相信我们议员全部加起来也没有人可以违法，所以可以挡到什么时候？只有一个，你先不要摇头，你听我把话讲完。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所以现在我们要拜托立委，今天包括林益芳委员的助理主任，还有我们做区委员的主任都在这边。 要求台电把建造。
我们也来让大家安心。今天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要让大家安心，所以我刚刚要水利处的人，我要水利处监工的主任来跟大家说明清楚。我绝对肯定立委的努力，立委会努力，问题是台电本身啊，所以你今天来，你就代表台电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立委的努力我绝对肯定哈，但是呢，台电本身，我觉得他的态度是很可疑的啦，恭喜在哈。对，好，那没有关系，我们今天还是尊重哈陈玉梅议员他主办这个会刊嘛，主办是周守俊议员，周守俊委员主办哈。好，那你要不要带他们过去？那我就尊重了，好不好？这个比哦，当初的时候应该是我知道这是哈水稻啦，哦，这个比是哈水稻的比啦，应该不是讲咱台电的设施啦哈，讲大家报告。好，即摆这个恁来看到这水位哦，是向咱这淡水河的流。不是这个排水跟台电会有什么关系？对，那我现在跟大家说明，就它不是管线嘛。主任，用麦克风。这个不是管线，这个就是说咱公家，因为你看这个是有个斜坡的嘛，那斜坡下雨天不是会有水吗？啊，有水它就要流下去啊。那这个地方我不可能去做水沟，做很多水沟，那这样就失去这个公园的意义。所以它这个是一个暗管，往我们那个箱涵去排嘛。我们在1月7号曾经跟他们质疑说，为什么你这个排水井，对不对？排水井都是四四方方，连什么排水管都没有，竟然在1月8号的中午。他们就来挖了这个洞，那你说今天在这个敏感的时间，他竟然为什么在1月8号中午这个洞已经挖好了，然后那水泥还完全未干哦？那你说我们在这敏感时期，你说我们不质疑吗？因为哈、哦、之前我根本不晓得台电这个事情，我是水利工程处的哈、哦。那我解释一下，这个东西绝对跟台电管线一点关系都没有。一点关系都没有。那为什么会在半夜来做？大家对我们的辩论手啊，是不是存在有很大的误解？存在着很大很大的误解，说什么住在辩论手旁边就会怎样？事实上，全国有570个辩论手，然后大台北有40几个辩论手就住在住家旁边。不管是医院，请让我，既然麦克风交给我，请让我讲完。好吧，好，龙总，阳明医学院，台大，三军总院，我听过好几次了，那个、不想再重复这个老套了。然后说全国有500多个失败，失败的案板，失败的案板，我们不能再失败了，拜托。没有关系，就搬到他们那边去就好了。来了，我今晚我还好，你讲伊唔是你的说明会，可是你知道吗？我们今天要会刊，既然胡心你就办游览参观了，各位，今天要会刊，伊是安怎整理办游览参观？你可以解释吗？我们今天会刊，你们还在这节目里又去做这个事情？我们今天的主诉求不是反对用电，是最主要是立法院曾经有初审通过。电业法第34条，在住宅、学校、医院旁边要有一定的安全距离，才能够盖变电所。所以，我们今天主诉求是说，它不应该在忠孝国中、中心医院，还有西林国宅以及我们义泉里的住宅这边盖这一个变电所，危害我们居民的安全。